大家好，我是王医生。老范53岁了，3个月前发现自己的甘油三酯高，胆固醇不高。当时医生告诉老范，不要吃肥肉，不要吃内脏，不要吃太多油炸食品，要低盐、低油、低糖饮食。主食也要把精细粮减少，增加粗粮、杂粮，增加蔬菜水果的比例，同时不能喝酒，不能暴饮暴食。过了1个月，老范去复查了，甘油三酯从5.2降到了3.4，但是还没有降到1.7这个正常范围之内。医生说已经降下来不少了，说明饮食还不错，应该继续保持。再过了1个月，老范复查，甘油三酯降到了3.0，但是还是没有降到1.7以下。老范着急了，说用不用吃药呀？但吃药又担心副作用，这个怎么办？后来老范通过网络找到了我，我一看老范的身材，脖子粗，我问老范，你是不是打呼噜打得特别厉害啊？老范问我怎么知道，我开玩笑说脖子粗就知道啦。经过详细询问，我也建议老范不要马上吃药，除了健康生活、坚持运动、健康饮食，可以改善一下打呼噜，因为长期的打呼噜也会导致甘油三酯升高。再观察1个月看，复查以后我们再决定要不要吃药。随后老范听取了我的建议，改善了打呼噜。过了1个月以后再次复查，老范的甘油三酯已经降到了1.6以下，也就说明老范没有通过吃药，通过健康的饮食、坚持运动以及改善打呼噜，最终把甘油三酯降到了正常水平。那么打呼噜引起甘油三酯升高到底有没有依据呢？北京阜外医院研究认为，打呼噜引起的甘油三酯升高，这其中可能的机制是，打呼噜会引起慢性间歇性缺氧，进而刺激机体产生氧化应激，引起胰岛素抵抗，增加糖异生，从而增加高甘油三酯的水平。第二个原因可能是慢性间歇性缺氧引起的调控甘油三酯的合成酶所表达的重要转录因子上调，也会增加甘油三酯的合成。那么打呼噜导致甘油三酯有没有实验研究呢？北京阜外医院分析了14000多名受试者，年龄在35岁到59岁之间，研究分为4组，不打呼噜的、有时打呼噜的和经常打呼噜以及总是打呼噜的。研究结果发现，比起那些不打呼噜的人，有时候打呼噜的人，甘油三酯升高的风险增加 12%， 经常打呼噜的人，甘油三酯升高的风险增加 32%， 那么总是打呼噜的人，甘油三酯风险增加 34%。老范是典型的打呼噜非常严重的人，所以即使经过了健康饮食，甘油三酯仍然没有恢复正常。随后经过改善打呼噜以后，甘油三酯恢复了正常。那么哪些人应该定期复查甘油三酯呢？长期饮食不健康，爱吃油炸食品，爱吃肥腻食品，食物中过多的精细粮，比如说米饭、馒头吃的太多的人，长期喝酒的人，打呼噜的人，都应该定期复查甘油三酯。长期的甘油三酯会增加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会增加急性胰腺炎的风险，所以我们需要健康饮食，需要控制体重，需要坚持运动，需要改善打呼噜，去预防甘油三酯升高。总之，如果你打呼噜，一定要去测测血压，查查血脂，看看有没有高血压，有没有高血脂。